嗨，大家好，很长时间没有制作科技类的视频了，原因呢，除了个人比较懒之外啊，最重要的就是很多网友都在善意的提醒，做这么多关于中国高科技行业被制裁的科普视频，反而会给到美方以线索，增加继续加码制裁中国高科技企业的方法和手段。说来也许是巧合啊，我做了关于 EUV 光刻机的视频，科普 DUV 采用多重光照技术也能实现7纳米后，美方就要求荷兰阿斯麦尔公司对华禁售 DUV 光刻机，科普了 EDV 软件，并预测 EDA 有可能成为下一个美国制裁中国芯片行业的方向，结果美国断供 EDA 的消息就来了。刚科普了 GPU 在 AI 领域的应用，美国就让英伟达对华全面下架其顶级显卡 RTX 4090。当然，这一切也许都是巧合，我也从未奢求本频道能受到来自中外高层、精英、智库或者学者的关注，但万里不总有一个一吗？因此，为以防万一，你就会看到本频道最近已经鲜少再有科技类的科普视频出现了。那么这段时间，美国又加码制裁中国的高科技企业了吗？有倒是有，不过其手法真的可以用荒腔走板来形容。这是最近美国出台的新一轮对中国芯片行业的制裁，矛头直指华为。彭博社、金融时报和路透社等多家外媒援引消息称，5月7日，拜登政府进一步收紧了对华的出口限制，撤销了美国芯片企业高通和英特尔向华为出售半导体的许可证。乍一看以为是布林肯访华后，拜登政府放宽了对中国企业的限制，撤销了此前的禁令。没想到原来撤销的是出口许可，换句话说是禁止高通和英特尔对华为还出口芯片。而就在5月7日当天，华为和苹果在同一天发布了新版平板，华为的 MatePad 11.5S 平板对标苹果的2024款 iPad Pro。 除了平板外，华为还推出了 MateBook X Pro 新版轻薄笔电，搭载的正是英特尔的 Core Ultra 9处理器。当然，这次的新品发布会还不是美方政客焦虑的最主要来源。华为自去年 Mate 60 Pro 横空出世以来，对苹果从产品到宣传的一系列组合拳，直接把苹果的底裤打掉。根据市场调研机构 TechInsights 发布的最新数据，2024年 Q1 季度中国智能手机出货量为6330万台，苹果以 13.7% 的市场份额跌出了前5名。而唱衰苹果的还不止 TechInsights 一家，全球最知名的市场调研机构 Canalys 在4月底同样发布了一份报告，在2024年 Q1 季度，苹果在头部手机厂商中跌幅最大，以1000万台的出货量排名第5，同比下降高达 25%。而华为则在历经13个季度被制裁的萎靡后，重新拿下中国大陆手机市场第一的宝座，出货量达到1170万台，同比暴涨70%，市场份额也达到了17%。华为的强势回归主要得于 Mate 60的空降，这款产品搭载了华为自研的麒麟 9000S 芯片，更是成为低迷的手机市场中为数不多的现象级产品。去年刚一推出，我就做了视频进行分析，其 N 加1技术的7纳米工艺来自哪里，自然不言可喻。而且当时我就大胆预测过，尽管 iPhone 15 Pro 所搭载的 A17 采用了台积电最高精尖的3纳米工艺，领先麒麟 9000S 的7纳米两代，但对绝大部分消费者来说，基带芯片才是关注的焦点， 4G 和 5G 手机的区别要远大于核心 CPU 之间由于制造工艺不同而带来的性能差距，当然技术控除外啊。换句话说，普通消费者其实并不关心一款手机的核心 SOC 采用几纳米的工艺，是由谁来代工的。但如果你让他们用相同的价格，却只能购买一款 4G 手机，他们是不情愿的。因此，首次支持 5G 的华为麒麟 9000S， 尽管是国产代工的7纳米工艺，但已足够扭转非国粉消费者的过激倾向。果不其然，华为在2024年第一个季度就完成了爆炸式登顶。不仅如此，第二季度一开始，华为快马加鞭的又推出了搭载另一款全新麒麟9010芯片的 Pure 70系列，旨在重新夺回被动丢失的市场份额，彻底将 iPhone 15拍死。而苹果只能将希望寄托于下半年推出的 iPhone 16身上。因此，面对自己的王牌企业在中国大陆市场频频受挫，拜登政府最终做出了禁止让高通和英特尔向华为出口芯片的决定。之所以一开始就将其称为昏招，是因为这项禁令实际上是封锁了个寂寞。禁售高通杀伤力在哪里完全没看到，华为自身的麒麟芯片本身就是高通的竞对，
而全球智能手机的芯片都是基于 ARM 架构的，而高通也只不过是 ARM 的其中一个客户，他也需要购买 ARM 的指令集授权或者 IP 核来设计自己的 SoC， 并不掌握 ARM 指令集架构的专利。而基于 ARM 架构的国内替代者除了麒麟外，还有展锐、联发科等等。反倒是高通本身因为财务状况堪忧，就已经开始在全球范围内大规模裁员。而华为在麒麟 9000S 出来之前的2022年和2023年的确分别向高通采购过2500万和4200万颗 SoC， 但麒麟芯片的回归本身就预示着华为在2024年将主动大幅降低对高通芯片的采购。而美国政府此次的禁售命令无疑对高通来说成了双管齐下的打击，高通高层一定是头皮发麻。相反的，对华为本身来讲反而影响较小。那么对华为禁售英特尔芯片呢，这项决定可能会影响的是华为笔记本电脑业务。全球 PC 和笔记本基本都被微软和英特尔组成的 Wintel 所垄断，也就是电脑 CPU 依赖 x86， 操作系统依赖 Windows。 尽管此前给大家介绍过以龙芯自研架构的桌面 CPU 加统信 US 或麒麟的操作系统的确是目前自主可控的一套替代方案，但目前还只是能拿到党政军和国企的订单，对市占率超过 90% 的 Wintel 依然无法撼动。但本土企业追求自主指令机开发 CPU 以及基于国产操作系统建立本土软件生态，虽然无比艰难，但却势在必行，这也是本频道多次推崇如龙芯这样的公司的原因。只有真正打造出独立于 Wintel 的生态体系，我们才能防患于未然，才能彻底摆脱美国以制裁为借口的讹诈。说回这次的新制裁，之所以称其为利令智昏，主要是因为美国行政部门禁止英特尔出口华为芯片，一定是看到华为笔记本电脑的 CPU 90%均来自 Intel。 但 X86 的国外巨头除了 Intel 还有 AMD， 只进 Intel 不进 AMD， 看起来更像是 AMD 针对 Intel 的一次游说官说。而即便美国高层反应过来，让 AMD 也禁售其 CPU 给华为，国产 X86 也有替代方案，比如兆芯和海光。那么接下来就算退一万步讲，兆芯海光怕引火上身也被制裁，怂了不卖 X86 CPU 给华为，亦或是美国干脆直接把微软也拉下水加入禁售，华为损失的也不过是笔记本电脑的市场。按照华为笔记本年销量88万，年销售额不过42亿的营收来看，只不过是去年7042亿营收的零头，影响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而且华为还可以再次如法炮制剥离荣耀的做法，换个国资接盘，笔记本还是可以继续赚钱。所以可以说，美国政府这次对于华为的新一轮加码制裁实属利令智昏，荒腔走板。而面对华为手机等主营业务，尤其是去年麒麟芯片的强势回归，美方时至今日仍然没能端出有效的对策进行反制，一手好牌打得稀烂。当然本土企业仍然要居安思危，本次制裁的无效不意味着未来不会再有非常手段，美方的牌还没有出完，远没有到可以安枕无忧的地步。至于未来还会有哪些更为有效的制裁手段，本频道就不先人指路了。好，那本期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